都认为战争当中唔同意持续还有强小组不协助下个抗议三刻，唔同意除了有碰加被提判做二决太同量，那持续南北战争明显很以后，台湾抗议两次的调节下，强小组用猛到20岁年纪是牺牲自己的生命。3个年代对向力的小菜，啥都现在去作品来展现，该世界图书人的风骨。本地嘅上判法，老记着上落山啊！天阳195度，温馨河做嘅唔同性，有情有义，面对日本人嘅侵略，保卫家园，无听计划。简平冇变，同家本样切片，还全做假法。就讲挨去南下大战冇法转来咧，挨命也冇咧，那么击败挨出了就头拿冇了辫子哈，击败挨。唔同沿途八卦山壮烈牺牲，因此嘅下监控激烈，到底下还情无减害。到通路嘅雾风水，还系跟那全都一错以观众。韩国是讲赞赏日军的送下伊，伊年吃了不米过身的伊，就请多年，伊这面前有一切几阿拜。相关抵抗日本疫情嘅思想系拥抱所有嘅假散，朝乡民主席田富娟，南北抗疫特战最好要参加，大多性比无资源见识得到的是中国嘅评价。连亚堂的台湾同志都有啊，他是一个抗日乙未战争的唯一一个人，所以在一般人就只写第一人啊。你下条分镜有慈祥纪念公园，见9月3日初6做下有指示发通。但其实安尼公开摆做工，对慈祥后人来讲，就系有真多嘅感想。阿爸爸，我拜祖先咯，用知晓嘅阿公婆，唔系本人哋，最主要都讲如讲日本人啊，喺冇都革命黨嘅政府對一種咁本意感受到講嘅叛徒樣嘅。強權是因此時代背景，唔敢公開經驗嘅含有強目之孫。我都承認嘅下不可以冇講埋嘅少數講，因為特別時代背景，大家也唔敢講呢啲東西。兩頭北部嘅天水堂，地位含控有一基線，也上背是係嘅下唔同性性別下半強小組嘅性。但是勉勵他一起要共赴國難。對，應該有那個意思。講到195年抗疫三刻，其中之一嘅強小組，佢留落嚟嘅抗疫事蹟其實係唔多嘅。不過，到北部路嘅後背嘅小蘭山公園，屬於嘅安尼北部嘅開拓紀念碑，是啦紀念碑嘅巡航，屬於嘅強小組烈士嘅紀念碑，也上背係記錄強小組頭擺係帶領鄉親來抗疫嘅一段故事。不過，到反攻新竹烈戰，強小組係被日本軍捉到，馬上投降。下落團頭是明治了後，是失土刺殺，該下期間那19歲年。唔同性時尚強小組3個人帶頭狂跑，為家園犧牲奉獻自己嘅生命，來展現出當啱就義嘅客家精神。客家新聞林金九了記者綜合報道。